民进党中执会今天通过说，赖清德作为民进党下一届总统候选人，哎，这当然就是喜事啊，应该党内一致啊。可是没有想到，哎，大家就注意到黄成国在他的脸书现在已经删掉，可是里面有句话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，感觉哎，他现在也剑指赖清德。现在民进党隐然有一股山雨欲来的味道吗？对，看起来赖清德定于一尊啊，可私底下我认为已经是暗潮汹涌，暗潮汹涌。而且黄成国公开出来开第一枪啊，黄成国开第一枪叫做黄成国敢开第一枪，对，他、那个、你都被人家拔掉，你还敢开第一枪？因为其实对于黄成国黑他的东西也很多，我等一下再讲两边怎么搞的。因为黄成国今天打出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只是这个标题，他的细节论述更细，细节什么？他说你们民进党说要扫除黑金，对，我是黑，那金嘞？他说有人是民进党内部的红色财团开银行的，你只讲我是黑金，红色财团，你改革不能改一半，你怎么只扫黑不扫金？哇，黄成国讲这话几乎就是直指何志伟嘛，对不对？他说爸爸当完妈妈当，妈妈当完小孩当，对，所以这次就是在直指何志伟嘛。所以你要知道这个因赖大战，或是说隐隐约约的挺赖或反赖的这个对抗啊，确实是啊，在民进党内部现在暗潮汹涌。对不对啊，哎，就是王世坚去对何志伟啊，这跟英系跟赖系有什么关系呢？问题就来自于是最近太多梗图，而且各种江湖传言、流言蜚语哦，全部都在台北市还有政坛已经开始发酵。比如我先讲梗图哈，开打了，对，开打，咱们待会看开始有这种什么，看王世坚啊，影武者代言人啊，然后背后就画一个大大的这个所谓的，你看黄成国的画面。请问这东西难道不是在谈英赖大战吗？好，你如果只是讲打王世坚，对，所以王世坚后面是黄成国，对，你如果只是讲王世坚背后是黄成国，坦白讲，我觉得大家还有的谈，对不对？可他把黄成国很多老底弄出来啦，过去啊黑道党员入党的事情啊，你在做啊，然后做这个所谓梗图啊，你看。帮派入侵党机器啊！哎，我是黄成国，看着我很生气。杀黄成国？对，好，你如果只是在发一些旧账，什么帮派入侵党机的，我觉得黄成国可能冷也冷的。可问题是，他们现在开始直指什么？黄成国跟王世坚有涉入什么什么都更案啊？这个都更案后面利益有多少啊？等等等等的。所以哦，还讲英系黑白共治，英系黑白共治啊！所以你看，我是黄成国，看到这个也会很生气吧？所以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对，当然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而且你看哦，连徐国勇在这边都被扯出来说，哇，这个案子你徐国勇有没有关系？所以徐国勇今天呛下啊，谁在讲我，我就告谁。所以这个东西我先一直搞不懂，说那徐国勇突然跑出来说谁告我，我就要去就那个对他。原来徐国勇就是为了这张图。对啊，因为你看嘛，他们这个都哥他甚至他有明买啊，他连发两次哦。第一次讲提前讲，我今天我要宣布对我抹黑诽谤将予以提告，绝不姑息。讲完气还没消，再来就是因为担任行政院的相关工作多年，未曾在这里贴文向朋友分享心情，我今天贴文宣。告要告人，我是极为愤怒，诽谤抹黑者必须要面对司法制裁，包括传播梗图抹黑诽谤我的人，我都会一一将之绳之于法。对，所以说，勇哥，我在帮你讲话，这种梗图太过分了嘛，根本没有求证嘛，你怎么可以写到利益200亿，让他写出徐国勇，我分多少，这过分嘛？啊，这么狠，这梗图不对，坏，大家不要相信。可我的意思是什么？所以刀刀见骨。我的意思是，这个梗图做出来叫做刀刀见骨嘛。所以你看啊、哦，你明面上看起来是赖清德定于尊，可实际上的在意是什么？这是梗图谁做的嘞？不知道嘛，很坏嘛，徐国勇要抓出来嘛。可我的意思是什么？明面上看起来赖清德定于尊，可表面上赖清德定于尊的背后是王世坚大战何志伟，可在王世坚大战何志伟的更底层。开始各种耳语，王世坚背后有黑道，王世坚背后有建商利益，王世坚背后有都跟徐国勇分多少，黄成国多少？我是黄成国也生气啊！但何志伟跟赖清有什么关系呢？因为何志伟的爸爸他们现在非常挺赖清德嘛，是假的，有一点现在挺赖清德啊。难怪很多新潮流现在去挺何志伟。对，所以说新潮流现在反过来去挺何志伟嘛。所以我这样讲，我讲个公道话，我觉得如果、这个真的很狠哦，我觉得这个真的很狠哦。蔡英文英系就是黄成国的黑道集团，然后呢，蔡英文总统就邀黑道治国，然后呢，邀了王世坚、黄成国，然后把他全部扯进来，哇，这个比国民党的内斗还凶狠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假他如果只有这样梗图，左半边这都还说得通，因为都是看过。可是有一些是踩到底线嘛，分赃中泰花园案，
王世坚介入中泰花园拆除案200亿，你这根本没有证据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写嘛？所以我的意思是哦，你明面上哦，如果是两，我就懂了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了。要我也无需再，我也会很生气嘛。所以我要讲的事情是什么？明面上哦，明面上，如果你的纷争仅止于这个何志伟跟王世坚两个人的初选，我觉得这还在大家容忍范围之内。为什么？因为这就是初选嘛，民进党本来就是可以有初选的。你就算王世坚违反诚信条款，那诚信条款也只是建议跟不建议嘛。可当你到后面那么多的梗图的时候，杀到禁区，当然就你杀到大家的禁区了嘛。好，你杀到禁区之后，现在看什么？陈义军也更生气啊，因为陈义军去帮这个王世坚那个扫街嘛，对不对？帮王世坚扫街站台，这也 OK 嘛。就外面就传什么陈义军是谁谁的小三，陈义军气炸了嘛。你说，哎、欸，我怎么可能是小张？谁放话我就告他。所以我就谈这件事情，是因为哦，原本你谈初选，这东西都在可控范围之内。初选总有个规矩，大概有个时间表，再怎么惨烈也不会比费鸿泰跟徐小新惨烈。可是再难看也没有他们难看。对，可是你搞到这个样子，你比徐小新跟费鸿泰更难看嘞。我就问个很简单的嘛，很多人会被见缝插针，很多人拿出来笑他们。哎，你看到、哦？如果他是张三李四王二麻子，我觉得徐国勇不会那么生气，那一定是那个力量。哎、欸，他当过内政部长、欸，他管过警察、欸，他跟检调应该关系也非常好、欸，他如果真的这样，我处理一下就好，代表这个不是我私下可以处理的。对，就表示是有一股也是很大的政治势力把王世坚背后是谁，徐国勇把他拉在一起，然后讲那些似是而非的事情嘛，把所有事情凑在一起嘛。所以我就问一个很简单的事情哦，看起来赖清德定于罪，可是这坨要怎么收拾？你很难收拾嘛？为什么很难收拾？原因很简单嘛，你最后结果不管是何志伟赢还是王世坚赢，你觉得这个战争或这个裂痕在选完初选后就结束了吗？不可能嘛！我今天如果是王世坚赢的话，保证何志伟那边从头扯后尾扯到尾；反过来何志伟赢的话，王世坚也扯后尾扯到尾嘛。所以这件事情哦，才是民进党现在在整个看似平静下的隐忧，真的内斗杀到刀刀见骨了。好，董事长曾经提过说。现在国民党的内斗在民进党眼中都是小儿科，因为他根本就是非常低层次的，民党才是真的凶狠，才是真正的拔刀相见。我心想没有，民党现在很平静啊。我话刚讲完，杀得血流成河了。民进党的斗争哦，不留余地，那不留余地啊。国民党的斗争呢，就温良恭俭让。你看打电话拐叫啊，打电话叫主委不要陪他拜票啊，就是搞一些小动作了，你知道吗？架拐子而已，这而且很软趴趴的嘛。你说那个老费跟小乔欣两个根本是，那个打的实在是看不到火花了啊。那民进党一出手就是惊天动地，你看这个。但这个整件事情，这个时间很不巧。今天是什么时间？民进党的大喜之日，是民进党大喜啊！赖清德代表民进党参选总统。对啊，总统候选人已经产生了，你怎么搞在今天搞这些事情呢？对不对？但是我要讲一个现实上的问题了啊、哦！以台北市党部，或是说民进党在台北市的力量而言的话，你必须要承认，因为我们是党员数来导向嘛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在黄成国，他的党员数有一定的数量在的话，他就有一定的实力，这个没有办法的事情，这是党的规定，这不是说谁的错，这跟对错无关。黄成国就是在台北市有影响力，有 power 嘛，他没有办法，你任何人，他也是经营起来的，他花了十几年累积出来的力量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这是个现实，你不能说这个现实与不顾的故意去抹黑人家，去打击他，这个是不对的事情。但第二点，选举本身啊，本来就不择手段。啊，也不要谈什么是非啊、道理，那都是多余的，那是完全是力量来决定嘛。他们这一组很简单嘛，礼拜一就开始民调了嘛，礼拜一民调出来，三天就知道结果了。下周一民调，那礼拜一再抽签抽好了吧？我今天出来之前听到说抽签了，就礼拜一开始民调。所以今天拔刀相向了，所以大家不留余地了嘛，所以已经把初选当作大选在打了嘛。这个不用客气了。对，比较第三个比较有趣味是刚刚我们徐国勇的用字啊。对，你把那个徐国勇用字，你再看一下他第二次的用字啊。他说啊，一定要绳之以法，绳之以法。哎、欸，我是老百姓，我吴子嘉被人家告，被人家抹黑，我从来不敢想说你给我绳之以法，我只敢想说我诉之于法律的公平嘛，他刚才讲的求助于法律的救济嘛。传播梗图、抹黑、诽谤我的人，我都会一一将之绳之以法。我的
我被告的时候，我吴子嘉能够这样叫绳之以法，我只能说诉诸于法律的公平嘛，诉法律的公平建议正义或救济嘛。他现在你看当个电视主持人跟我一样的咖，对不对？你凭什么这个指挥国家机器绳之以法？口气还太大了嘛，所以这个嚣张的心态啊要改变，你知道吧？这谁给他的嚣张啊？你凭什么绳之以法？警察人指挥得动吗？他觉得很冤枉，他极为愤怒啊！愤怒也不能够，也要分寸嘛。你建议你一看就是跟我一样，一品老百姓，电视主持人就是那么样子，多的没有，你没有多一分的权利。喂，我们要谈到民党现在是烽火连天，可是国民党有国民党的痛脚，因为刚刚讲的，现在侯友的声势不断的下滑，对他造成很大的压力。哎，他以前都不表态哦，他今天怎么讲？他说本身就会做不断做好准备，随时面对所有挑战。都能够克服困难，以及随时可以上场。哎，他的压力大到说要随时上场了吗？好，那宝杰哥，民进党今天的大事就是提名了赖清德。对，那也因为民进党过去这一段期间的民调已经上来以后，你看党内的竞争就台面化了，有没有？去年刚出的时候拢点点，大家拢团结，但现在看起来民进党好像不错了，以后呢，哎，开始有一些台面化竞争了。这是民进党，那国民党呢？民进党提名了，国民党谁要当这个总统参选人啊？谁？所以今天就要跑出来内争招跟。内表态，昨天自由时报讲说有个党内人士说，哎，不过侯友宜大概八成会参选的。那今天记者拿这题去问侯友宜，侯友宜的回答很简单，这几个字，随时可以上场。他有讲说我宣布参选吗？没有，可是他讲随时可以上场。过去这段时间还被人家笑说侯侯 GPT 哦，讲话都是同一类的。他今天讲的比较白一点，也没有宣布参选，这叫内表态。那这边呢，没有提名，但是呢，你要看到导播给大家看那个画面。他到了党中央去，哎，不是跟侯友宜有关哦，是立委的提名，一群人站在那边，全部穿白色上衣、蓝色的这个牛仔裤，然后两个人互动还好几秒钟，媒体还给他下个标，我看那个报纸我都笑了，他说那个诸侯两人深情对望，深情对望，哎，因为媒体都在拍，然后开始喊，你看他喊什么？喊加油，喊动算，看起来像是朱立伦拉着侯友宜的手，好像感觉像是内征召内参选啊，因为没办法，我们要跟赖清德哈、哦、互相这个抵消一下，他那边宣布明天报纸全部赖清德参选怎么办？所以呢，就要产生这样子的一个。四个直辖市长同台，但宝杰哥你要知道哦，侯友宜现在目前面临的状况是：第一个，什么时候表态？第二个，新北市议会执行怎么样？那我跟大家报告哈，新北市议会4月25号开议，今天才4月10几号，还很久。但是开议之后呢，法定的开会时间是70天，所以我就跟大家讲，照表走的话到7月嘛。但是国民党的新北市议会党团这两天在绞尽脑汁想说，我们怎么样提前侯友宜，让他能够被征召，就是把整个议程开议之后4月25号，因为现在。新北市国民党议员多嘛？赶快讨论以后，前面议程民进党通通都上，你们想要咨询侯友宜通通给你上。前面一个礼拜、两个礼拜全部问完以后呢，第三个礼拜、两个礼拜以后，国民党全部改书面结束了。所以呢，如果快的话，两个礼拜，对，就两个礼拜是一个月，至少在6月之前就可以让侯友宜被征召，因为他已经结束了，完成了对新北市民的一个监督的责任，还是要拖到6月底。那这个时间、那個、好，那这个时间就是郭台铭努力的时期了。因为郭台铭努力这段期间，他今天跑去日本嘛，你今天这场场合他跑去日本，他就去日本去继续展现他的人脉。以后郭台铭他也有信心哦。郭台铭的团队认为说，我们最近他们自己做的民调我是没看到啦，释出的讯息是什么？有在上升，有接近侯友宜，所以。如果我在到时候，我刚才不讲六月吗？六月中吗？到时候我的民调超过侯友宜，那就是征召我了、啊。那中间还有个变数哦，因为4月22日，挺韩的直播主要出来开始开那个韩国瑜征召大会。那这件事情不会，我现在正跟大家报告哈，不会让韩国瑜变成总统候选人，不会，因为韩国瑜并没有要选。可是会让国民党支持者在接到民调电话的时候呢，他会说：“我唯一支持韩国瑜，打电话来诈骗电话，支持韩国瑜买保险，支持韩国瑜。”那些人没有给侯友宜，侯友宜民调就会上不去。侯友宜最高收到51，现在掉下来剩26。如果下一次再做民调，不管媒体、电子报或联合报、TVBS 做出来，如果说侯友宜民调居然没有上去，反而还是往20%走的话，那这样侯友宜的参选的可能性就会降低，他就会很危险。而且现在民进党现在清楚，他已经确定了侯友宜是攻击，而且。不断的打他的后后奏待机了，所以很确定的哈、哦，宝杰哥，你看到民进党他锁定要攻击谁？攻击侯友宜，所以他认为侯友宜就很可能是，你看他现在这个后后 GPT 要不要当即参选总统？他说我们好好做事情，呵呵做待机。如果朱主席想要征召你呢？他说大家团结一起，为国为民来好好做事。这 ChatGPT 讲的，那你还会做什么？除了呵呵站起来会做什么？什么都不会。他就是基本上呢，这是民进党做的。我告诉你，民进党就是要套进去，宝杰哥很简单哦，你看。
这个脉络，除了我们今天看节目觉得热闹之外，民进党宝杰哥锁定就是侯友宜，他们认为国民党最后不管怎么样横竖就是要推侯友宜。对，就像四年前他们也在郭台铭跟韩国瑜之间在那边做准备，对，最后发现是韩国瑜以后就全力跟韩国瑜绕跑，对不对？所以重点在于，哎，这个事情我刚刚讲这个侯友宜也可能会被攻击哦，因为他是新北市长现任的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有多少人出来讲？还有一点，这个是隐藏的，还没有发生的。如果啦哈，最后侯友宜被征召了以后，他是请辞还是请假？如果是请假，今年的暑假如果新北市有风灾呢？大家讲说我们市长在哪里，他会去增加市民对他的仇恨值，会影响的。第二个就是导播，我们再看一次，都已经告诉你 ChatGPT 现在年轻人最喜欢，对不对？他就打年轻人，他要告诉年轻人形塑一个侯友宜没料的形象。这连记者今天都问他了，他讲什么东西他都告诉你。那你看啊，如果问你要不要选总统，你看要不要代表国民党选总统，他说现阶段大家都是好好做事情，对不对？他真的就这样回答、啊、所以他就告诉大家说，原来侯友宜所讲的东西他的套路回答是千篇一律。这个东西他被抓到痛脚了。对，他这个东西会让很多的年轻人看了又除了莞尔一笑以外呢，对他产生一种厌恶感，就说这个人就是无聊。那当然侯友宜过去你就知道他在刚去年选完之后民调是很高的、哦、年轻人也是不是说不喜欢他、哦、对他的支持也是不少的。如果这一波攻击之后会让年轻人觉得说侯友宜真的没料的话，这会是侯友宜选明年总统，如果国民党最后征召他的话，他的选举硬伤。